有没有30岁到60岁的木工师傅？只要您给这个视频点个爱心，加个关注，我这边通通成本价给到你们。锯台集10大功能为一体，切板、倒角、修边，做9格9柜，通通不在话下。锯台配有4个万向轮，可以360度旋转。锯台的脚架可以折叠，折叠后可以放入小车后备箱，携带方便。搭配无刷精英无尘子母锯，高转速低噪音，切板双面不会崩边，没有毛刺，板材正反面都是可以达到这个效果，非常的完美。副台这边还可以装上小型封边机，切板封边2不误，曲折两用，双面涂胶，自动断带。主台还可以安装全国通用大螺机，更换不同的刀头，可以做出各种精美的造型。对这款1拖3的锯台感兴趣的朋友们，